过年零食册，抓到哪个吃哪个，好可以啊！你就是想吃鸭肠，顺滑鸭肠，真的很肥硕，特别有 Q 弹。它没有那种骚味。它是甜辣的，这个很像是那种现卤的。这个视频我不用说话。好，下一个香辣鸭掌，听说这个巨辣，挑战一下。热人缓缓退下。好好吃，家人们好好吃。我现在看馒头是红色的，是红眼了，就一口求你了。一口下去重新投胎了。本来就没几个月要投胎了。活腻了就吃，就是它具备一个好吃鸭掌所具备的一切，且辣。买点 crush 吃，给它心跳的感觉。索菲亚的朗姆葡萄味冰糕，看着就很好吃，一口一个，怎么？直接在嘴巴里面融化开，就是那种纯正的奶味跟一点淡淡的朗姆酒味，而且它那个里面的提子嚼起来很香。就是朗姆酒在你口中四季流淌。鸭架，我们吃的是酱香甜辣味儿，我这好像是鸡精加多了的甜，不想吃了。很一般。这里只有江浙人在吃哦。鸭架你等会儿带走啊。自己带走，自己处理。江浙人是什么天？刘氏劲道魔芋干，我到现在没咬断一口，没有一口汁水都会爆出来。而且它不是那种油辣，是那种鲜辣，比较清爽。一次吃完一包是没啥负担的。斜方肌很大的人，不是斜方肌，咬肌吗？咬肌很大的人不推荐吃嘞。这好好吃，我要回购。我初中最喜欢的傻小子，超级香，每一片上面都挂满了辣油。这个吃起来确实像薯片，很油的薯片。然后呢，放了有一阵的薯片，回潮了的薯片。茶颜悦色的面包干，后面脆，裹了一层这种像盐糖的东西，每一口都很有味儿。世风日下，神宫包子吃完。吃完之后手指头都要搓干净，脆生生蜂蜜黄油味的，每一根都有那种黄油奶香。非常喜欢甜的茶颜悦色，就是咸口一点的，买脆生生。都买了多少钱？过年了，对自己好一点。椒麻贡菜，装个盘点你们看看。哇，吃起来像在嘴里面放鞭炮。就是你说口味吧，它算不上最好，但是如果你喜欢这种脆脆的感觉，可以试一下。大年初一一道一盘菜，你是会做饭，你是会招待客人。巧克力脆片，一般，因为我真的很喜欢吃巧克力，这个味道真的很 normal。那个剧组的巧克力豆接触空气接触了一阵子，然后就是这个味道，全场不推荐。这个给鸭架，江浙可能会喜欢这个，这个是真的很没品啊。你知道你在骂谁吗？你知道你在骂谁吗？你知道你骂是谁吗？零食这种东西就是不会出错哈，零食这种东西就是不会出错哈，就是特别不容易踩雷哈。怎么只有我还在吃这个？一个鸭掌可以带3碗饭，比咸鸭蛋更具性价比。半个小时之后终于吃完了，拜拜，拜拜。